进我被打我。早上天我买东西，早上天我没大点事，别打我，别打我，我有钱我带你去买东西吃。哦。相随，老板，我要2根双胞胎辣条，我先炒，我要2颗炸两条。小炒辣条自己拿吧。你就要变心，像时光难倒。不是自己选吧？